行了，休息会儿吧。服务员，再来一瓶酒。我跟你说，我可以一直喝，我还可以，忠实的喝。好，你喝。我来给你唱首歌吧。原来你是我今生的命中注定。小心点。原来我们之间。Hello， 这位朋友们，你们好呀。怎么了？原来你是我最想遇见的那个人。我们都在偷偷的配合，像误会吧。逼退到了角落，可不懂我们这是怎么了，因为还在闪烁，为了你的许诺。别扔了，再扔我把你扔出去。所以想念更苦涩，慢慢熟悉的磨合，盼爱梦里缓和。你凭什么凶我呀？对你深深在意，无言声。这么爱给人添麻烦，欠别人的账倒还记得蛮清楚的。分开也挂念我，只想这一回别再错过，听见回忆再说。一天餐费二十，他每天都在吃草吗？我记得日子过得这么早，还能整天没心没肺的嘻嘻哈哈，难怪我爸放心不下。哪怕是徒生之超越过光阴，穿越茫茫人群找寻着你，心跳起伏着勇气，想为你变更好的自己，了解真的。我不是故意偷看的。老板，再给我来一碗煮方便面，加两个蛋。我刚刚光喝酒，没吃饱。等等，再给我来一瓶啤酒，我还能喝。行了，别闹了啊，赶紧回去睡。啊，你等等我，小心我告你非礼。好，快点回去休息。你别碰我。喂，喂，别在这儿吐啊！起来，要吐去厕所吐，小心点。谁让你喝这么多的？擦擦。以后别喝这么多了啊！我没事。你放心吧，我跟你说，我还能喝呢。行了，我扶你起来漱漱口。来。不要你别，我自己来。喂，你别把水。心情刚刚好，是爱的信号。看隔空不变，你屏住呼吸，心跳在剧烈。谁记得睡不着，阳光恰恰好，浪漫在围绕，影子间碰见脚印。
别怕，我在。快睡吧。不要，妈妈，好冷，我饿了，想吃面。顾总，顾总。有人在吗？顾总，周建清。哥，你先喝水。你对我妹到底做了什么？你该问问她对我做了什么。哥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们就是一起喝了点酒。喝酒？你灌一个女孩喝酒，你什么企图？哥，不关她的事，是我自己要喝的。你自己要喝的？嗯。你不怕喝多了她占你便宜啊？哎呀，哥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哪样？我啊！我和他订婚了。订婚？你就是顾南舟？你不会是为了帮我还债才跟他在一起吧？哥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们俩是真爱，我是真的喜欢他，他也是真的喜欢我，我保证。我们之间绝对是最纯真，毫不掺杂任何利益关系的爱情。那你呢？看上我妹什么了？我没有。他是说这问题没有答案。他一直都跟我说，喜欢一个人是没有理由的。南州是个比我深沉、有内涵的人。他爱的是我不羁的灵魂，不像我。这么肤浅，只看上他的脸。你们俩的事儿我不可能同意。为什么？毫无默契，对彼此一点都不了解，这么仓促的在一起不可能幸福。这一点我倒是认同你，不过你放心好了，从一开始我想要的只是结婚。他的意思是，他从见到我的第一眼就已经想跟我结婚了。亲爱的，你先回避一下，我跟我哥聊两句。你确定这顾南舟是真心想跟你结婚吗？确定，肯定啊，婚都求了还那么大颗钻戒呢。哪儿呢？太贵重，我没带。哥，我跟顾南舟绝对是真爱，100%的真。在他出现的那一瞬间，我感觉我完了。也许这就是爱情，我从来都没有被人这么热烈的追求过。